大家好，我是海娟。好几天不吃韭菜馅饼了，今天海娟给大家分享一款好吃的韭菜馅饼，皮儿薄馅儿大，做法简单，特别的美味。如果您也喜欢，可以试做哟。看一下，首先盆中加入普通面粉300克，加入3克的盐，增加面粉的筋性。用230克的温水和面，边倒边搅。用筷子搅成团儿，这个面先不用下手揉。盖上盖子，醒至10分钟。10分钟以后，我们再次把面搅光、搅匀。然后手上沾一些油，把面揉成团儿。经过10分钟的醒制，看一下这个面，很轻松就能揉匀，而且变得不那么粘手。把面揉光揉匀，看一下这面团特别柔软。盖上盖子，2次醒面20分钟。一把洗净控干水分的韭菜切碎。切好的韭菜放入大碗中，韭菜里面放少许的油，搅拌均匀，防止出水。碗中打入3颗鸡蛋，搅拌均匀。起锅放油，油热以后放入蛋液，用筷子快速滑散。炒好的鸡蛋碎放入碗中晾凉备用。面醒制的差不多了，下面咱们来调馅儿。韭菜中倒入我们晾好的鸡蛋，加入花椒粉、盐，再加入几滴小磨香油，搅拌均匀。馅料的部分就制作完成了。取出醒好的面团儿，这个面团不用再揉了，揉会起筋，面会变得硬。整理一下，直接切成剂子。切成10个大小均等的面剂，拿过一块面剂子，在手心里团圆，整理均匀。取过一个面剂，在案板上直接按压扁。按成边缘薄、中间稍厚的面皮，然后我们给它包上馅料，薄皮儿大馅儿，多包一些馅儿，然后像包包子一样给它收口。
拉薄一些，整理一下。电饼铛不用提前预热，先把饼皮放里边，放进4个饼皮，然后我们把饼皮压扁，试探着从边缘到中间一点一点的摁压，摁压成稍微薄一点的圆形饼皮。把每一个饼皮都给它摁扁摁薄，盖上盖子，中火慢烙。烙至饼的表面微微变色，我们给它刷油。刷油翻面。另一边，我们也给它抹上少许的油。中间转动一下饼皮，让饼受热更加的均匀。看见饼有鼓起的，再次翻面。看见饼完全鼓起，看一下，全部鼓起，即可出锅。最后一锅了，看见饼鼓起，我们就给它翻面。翻面以后再烙30秒，转动一下，这样饼受热更加的均匀。烙制饼完全鼓起，看一下，嘣嘣的，两边都呈这样的金黄色，即可出锅。韭菜馅饼就全部完成了。看一下，这样做出的馅饼真的是皮薄馅大。撕开一个看一下，哇，好烫！里边满满的韭菜馅儿，看这个皮儿，特别的薄，一点都没有死疙瘩。家人们，如果有喜欢吃韭菜馅儿的，可以按照海娟这个方法哟，保证您一次就能成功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海娟，今天做一个好吃的葱花饼。有网友私信我说，用平底锅和电饼铛有啥区别？今天就用2口锅分享给大家。下面开始制作。盆中倒入500克普通面粉，加入160毫升的开水，边倒边搅拌。加开水的目的是使面筋发生改变，烙出的饼更加的柔软。再打入3颗鸡蛋，再次充分的搅拌均匀。搅拌至这样的絮状，加入葱花，下手揉成团儿。多揉一会儿，把面揉光、揉匀，揉成一个特别柔软的面团，直接移到案板上，搓成长条状，切成大小均等的面剂。取过一块面剂，由外向里搓揉均匀，整理成圆形。
盆底抹一层油，放入我们做好的面剂子。面剂的表面也涂抹一层油，锁住里面的水分。看一下这面剂的柔软程度，特别软。盖上保鲜膜，醒面40分钟。醒面的时间里，我们来制作一个油酥。碗中加入2小勺普通面粉，加4克的盐，倒入刚烧好的热油，搅拌均匀备用。取出醒制好的面团，直接按压扁，用擀面杖擀成大片状，长方形、正方形都可以。擀成这样长方形的大薄片，表面均匀的涂抹一层油酥，然后上下片往中间对折，再次叠加过来，抓住两边轻轻伸拉，一边摔打一边伸拉伸长。从中间往两边轻轻按压，排净里面的空气，然后从一边卷起来，尾部按薄，放在底面，一个生坯就做好了。面醒着的到位了，轻轻一拉就伸长。看看漂亮吗？取过第一个做好的面剂，直接按压扁，用擀面杖擀成圆形薄饼坯。擀成盘子口大小即可，不要过于太薄。电饼铛一定要提前预热，刷油。油热以后再放入饼坯，盖上盖子，捞制1分钟。时间到，给它翻一个面，中间转动一下，让饼受热均匀。捞至另一边变色，再次翻面，漂亮，两边都呈这样金黄色，即可出锅。再用平底锅烙一张，看一看两个锅的区别。同样，锅热放饼，烙制饼的表面鼓起，我们给它翻面，同样转动饼坯，让饼的表面受热更加的均匀。烙至另一边变成金黄色，再次翻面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是我用平底锅烙的，看这个饼跟这个电饼铛的饼有什么区别呢？因为平底锅火候急，所以说烙出来饼颜色比较饱满，特别的柔软，而这个电饼铛烙出的饼颜色比较浅，因为火候比较稳。新手特别适合用电饼铛烙。如果您想要速度快，还是选择平底锅烙。两张饼基本没太大的区别，一个是平底锅烙的，一个是电饼铛烙的。看一下这个小薄层，一层一层的，层次特别的分明，咸香又美味。如果您不知道怎么烙家常饼，可以试试这个方法哟。
我是海娟美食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大家好，我是海娟，今天用半汤面的手法分享一款好吃的家常饼。学会这个比例，我们还可以做多种饼，比如说口袋饼、金丝饼、糖饼等等之类的。首先，大盆中倒入普通面粉500克，我说的普通面粉也就是中筋面粉，加入4克的盐，增加面粉的筋性，加8克的糖。糖的作用主要是烙出的饼那个颜色好看，介意的可以不放。我们先用200克的开水烫一下面，使面筋发生改变。用这种半汤面的手法烙出的饼特别的柔软。搅匀后，再加入常温水160克，搅拌均匀。搅拌至基本没有干粉的絮状，看一下这盆底基本没有干粉。揉成面团儿。如果这时候面粘手，我们可以适当的手上蘸一些油，或者是醒上几分钟再揉，就不会这么粘了。揉成一个特别柔软的光滑面团，盖上盖子醒至40分钟到1个小时。接下来咱们来制作一个油酥，碗中放入2勺面粉，2小勺油，搅拌均匀，调成油酥备用。案板上撒少许的干粉，取出醒好的面团。这面团看一下，特别软。整理一下，一分为2，一半来做家常饼，一半做其他的饼。其中的一份再对半切开，4个角往里折叠，整理成圆形。面剂子直接按压扁，擀成圆形薄饼。擀开以后，表面涂抹一层油酥，把油酥铺平铺均匀。喜欢吃咸味的，撒少许的盐。从一边切上一刀，然后卷起来，卷的稍微松一点。封口处捏严捏紧，把里面推进去，外边这一层捏紧封严，防止漏酥。案板上撒干粉，直接按压扁，放在保鲜膜底下醒面10分钟。另外一块面再对半切开，分成2个剂子，另一块搓长，分成5个小剂子，把所有的面剂子都由外向里搓揉均匀，整理成圆形。小面剂也同样揉均匀，揉成圆形。取过其中的一块面剂，直接按压扁，擀薄。面片的中间部位放上一些油酥，涂抹均匀。
沿着边缘的地方像包包子一样把口收紧收严。然后整理一下，直接按压扁，放在保鲜膜底下醒面10分钟。其中的小面剂子按压扁，擀成饺子皮的形状。然后把小面剂的表面同样涂抹一层油酥，这个油酥一定要均匀一些，边缘处也要涂抹，每一张都重叠起来，表面涂抹油酥。依次重复，最后一张摞起来，轻轻按压一下，然后沿着边缘处捋顺捋齐，把这个面片捋得稍微大一些，底部沾一些干粉，同样放在保鲜膜底下醒面10分钟。面醒制好以后，依次擀开。家常饼的面剂直接按压扁，前推后拉，吊个个儿，同样的手法，前推后拉，擀成圆形饼皮。注意啊，这个家常饼不要擀得太薄，太薄了以后出来就没有层次了。擀成这样稍微有点厚度的圆形饼皮即可。平底锅预热，刷油。烧至油热以后，改中火，放入饼皮，整理一下形状。看到饼皮的表面微微鼓起，少刷一些油。给饼翻面。转动一下饼皮，让受热更加的均匀。看到饼微微鼓起，再次翻面。烙制30秒，翻面看一下，两边都呈这样的金黄色，即可出锅。看这个饼特别的软。这是口袋饼的面剂，剂口朝上，直接擀成长条形。不要一下摁出去，轻轻的擀。翻面再轻轻的擀一下，擀宽。这样就可以了。油热以后放入饼皮，表面淋少许的油，给它翻面。哇！转动一下，再次翻面。烙制30秒，继续翻面。
看一下，饼已经鼓起来了，两面呈这种金黄色，鼓起即可出锅。另外一张也鼓起来了，出锅。最后一个春饼面剂，压一压，用前推后拉的方式把它擀大，不要一下擀出去，要尝试着擀，一点一点的擀。另一面也是翻面，上推下拉，擀成这样圆饼坯即可。锅中不用刷油，锅热后放入饼坯，烙至饼的表面微微变色，翻面，转动一下饼坯，让饼受热均匀。烙至底部变色，再次翻面。翻面以后，看到饼鼓起，然后我们接去第一张，再次翻面，接去第二张，10秒钟继续翻面，接去第三张，再次翻个面。最后2张揭开出锅。一种和面手法，我做了不同的饼，家人们喜欢哪种呢？这个面团可不单单能做3种饼哟。切开这家常饼，看一下层次，看一下这层次，特别的分明，要多软有多软。再来看一下这口袋饼，看一下，春季到了，加点青菜，加点土豆丝，都是不错的选择哟。再来看一看春饼，特别的柔软。家人们，这3种饼你们喜欢哪款呢？方便的话，在底下留言评论哟。如果你喜欢吃饼，还不知道怎么烙，按照海煎这个和面的比例，保证您一做就会，一做就对。这种面可以做家常饼、金丝饼、手抓饼、豆沙饼、口袋饼、草帽饼、春饼、糖饼，您试一试，保证哪一种都好使。谢谢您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看一下这大油条，蓬松酥脆。家家厨房都有的食材，配比也超级的简单。如果您也喜欢吃，可以跟着海煎一起来做哟。盆中倒入1斤的普通面粉，加入4克的盐，3克的小苏打，5克的无铝泡打粉，10克糖。糖起的作用，一个是炸的东西好看，一个是增加它的酥脆程度。然后我们给它搅拌均匀。搅匀以后，打入1颗鸡蛋，继续搅动，加入凉水280毫升，边倒边搅，搅至大面絮状，加入熟油30克，下手揉面。我们这揉面要是这样揣，不要像平时那样使劲揉。那样做出的面食会发硬。这个面刚开始揣的时候，因为水分多，有一些粘手，我们只要把它揣成团即可。盖上盖子，醒上15分钟。接下来进行第2次揣面。同样的手法，千万不要揉，因为现在咱们家里用的基本上都是高筋或者中筋粉。如果像平时揣面一样，炸出的油条一定是邦邦硬的，压出去再折叠回来。你看第2次揣面，它就不那么粘手了。同样的步骤，压出去叠回来，反复操作。大概压个2-3分钟，盖上盖子，再醒上15分钟。
案板上少来一点油，涂抹均匀防粘。取出醒炸好的面团，我们同样的手法给它压面、叠加。第3次揉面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这个面特别的细腻，变得柔软了，很容易压出去。最后压成这样长条形的面片，我们从中间给它一分2半，因为现在咱们用案板都小，到时候好操作。再压一压，然后给它卷制起来。分成2等份，更容易操作。准备一个保鲜袋，放入面团，然后把保鲜袋封闭好，放入冰箱冷藏1晚，或者是6到8个小时即可。案板上撒一些干粉。2份面团都已经醒制好了。如果早晨起了炸，我们可以提前拿出来让它醒制一会儿。取出其中的1份，这个面千万不要揉了，揉面会起筋，使面当当硬。我们用手托住2边，轻轻的拉伸，把面片拉得稍微长一些，直接压扁。从中间的部位往2边擀，把面片擀薄擀长。我们擀制的过程中，边缘处有不齐的地方，用擀面杖稍微推一推它，薄厚度大约在半厘米左右。然后我们给它切成宽条，先下刀尖儿，再下刀根儿，宽度大约为2厘米左右。切好之后，我们用1根筷子蘸上水，截一条，我们给它打一趟水线，注意这个水不要滴到边缘处，这样炸制的过程中它就会粘在一起。水不要打得太多。然后我们提起没打水线的面片，走你，放在打水线的面片上面。然后我们用不沾水的筷子在中间的部位给它压一下。全部做好，可以下锅炸了。起锅烧油，我们放入一块边角料，看一下油温。3秒钟之内，这块面团飘起来，证明油温已经可以了。油条生坯，我们轻轻给它拉长，放入锅中。飘起之后翻动，用筷子不停地翻动。全程保持中大火炸，火候太小容易把油条炸硬，但是火候不宜过大，过大会变得不酥脆发梗油条。炸制的过程中，我们不停地给它翻动，越翻动油条会蓬松的越好，越大。大约炸至2分钟左右，我们提起油条，看到表面全是这样的小泡泡，里边肯定是空心的，都呈金黄色，控油出锅。家人们看一下，大油条就出锅了，蓬松暄软又酥脆。咱们掰一个看一下里面是不是空心的。这个油条的配比
家家厨房都有的食材，特别适合咱们家庭做法。如果您也喜欢吃油条，可以按照海娟这个配比，保证您能做出来好吃的大油条。谢谢您对海娟美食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